欢迎收看《师傅你救救我》。欢迎我们今天的特别来宾，好不好？三间情。欢迎，好不好？上个礼拜是不是都有收到一个东西？问卷调查，没错。好期待哦，这个爆料问卷会有什么样子的结果？会不会导致我们五间情的感情之后变得分裂呢？会。会，对不对？没有，我们五个都有填外，除了我们一个外哦，对，鱼版的工作人员呢，还有一些跟我们平常玩狼人杀的，还有你们的爸爸妈妈、经纪人、亲戚，全部都有填这些问卷。那个很难填呢，那个我觉得很难填，有一些很难填，不好的我都填小赖，我也是。我也是，我也是、欸。我有一些也填自己，因为有些选不出来，我就填自己啊。对，我对。对啊。好，那我们现在立刻来看这个问卷吧，好不好？好，我们直接来第一题，各位观众朋友们，直接最第一题火辣啊！哦，请问五间情里谁最难搞？哇塞！等一下。黄伟晋为什么零趴？我们先看第四名，零趴没有人选伟晋诶，零趴是代表没有任何一个人选我的意思，对不对？对，是不是他的 ？Oh my god！ 我告诉你，因为他平常也不跟别人出门呐、啊，对，就代表他没有朋友。对对对，他在团里的存在感比较低啦，就是没有要跟他合作啦，他没有前几名的好不好？对，不是，其实二三名趴出其实是差不多的，差一点多。差四趴其实也没有，我觉得差四趴就差很多喽。那你们觉得第三名？第三名是什么？宣传通告太多，想发他都发不到，这个太明显了，太明显。啊，又是罗小猫，一定是罗小猫，一定是他，因为那个 Colorful 专辑 Balling 真的他太忙不到。那是因为刚好我宣传期在最近，好不好？你们宣传期哪一个人的工作不多？不是，你们都多到爆。我们如果四间情 Project 永远优先，其他不宣传，什么都不做，我们不做自己的作品，狼人杀也不录，真的。配的，真的是。大家在猜是罗俊硕对不对？应该是公布答案，公布答案，数字卡，是罗俊硕，谢谢罗俊硕，罗俊硕，谢谢。好，第二名我们来猜一猜看哦，因为他很懒，绝对是陈零九，陈零九，对啊，这个不用讲，直接撕了，对，还要零九，好啦，这个还有什么？找一个出来垫背，哎，这我不懂，应该是我，可是我不知道这评语仔细是什么，但我觉得这应该是我。什么叫找一个出来垫背？什么意思？垫背什么意思？我也不太懂哎，但是如果因为他说除了工作人员还有其他人嘛，对不对？如果是其他人的话，那的确你是备胎，不是不是啦，不是不是啦，不知道怎么选，不知道怎么选就选小赖这样子，是这样吗？我们大家都是这样，我要等一下，你垫背也不垫一下黄伟晋，垫我什么意思？那其实我是零趴吧？没有，这代表什么？代表你是最好搞，所以才会对写你啊。真的好会啊，好会掰哦！你会生气、啊？就刚大生气，刚大吼哎！所以啊，他们认为你的脾气比较差，就是可能是秋风者人啊。不是我，我会吓到。对，应该不可能吧？应该小赖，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小三啦？然后三二一。哦，真的耶，真的是丑陋的，直接哭。这个，等一下，这个五十，为什么五十八是我？请问五十八很多、有没有可能再重复了？不可能，不可能。那为什么是我？我跟你讲为什么？我跟你讲，谁投我？我跟你讲，谁投我的？为什么？这题给伟晋讲，伟晋讲，伟晋讲，我讲，因为他投你。我老实讲，我这一题真的是选秋风者。等一下，你听我讲，要听原因，要听原因。等一下，因为我觉得秋风者是老板，他是五间情、四间情的老板，所以我是说他的难搞是他对作品的要求比较多一点的这方面的难搞力啊。我会讲，等一下我们问一下，我们四个人谁投秋风者？有的举手，三二一。你没有投？其实我这一题投自己。虚伪，没有，为什么？因为其实我是那种你知道饶舌歌手个性，就是怎么样？对，如果我今天要做东西什么的，就会比较要求。还好一样，比如说五间情什么录音，我要自己录。还好啊，还好，你只是懒得出门啊。对啊，好，没事。对啊，哎，怎么办？秋风者想听我们解释吗？那差点很尴尬。不会啦，小赖你讲。没有，我跟你讲，因为秋风者呢，他其实因为我在下面好像有备注说，他其实不是难搞，是因为他很抓不住他要干什么。
就比如说今天说，哎，丰泽，你今天走 A 路线哦，他就会挖一个道路要走 C， 类似这种感觉。所以通常大家会无法说，哎，我们今天说好要做一件事情，大家就是不做，他就做了一件别的事情，然后导致我们要完成的东西越来越远，这样。哦，我的 tempo 跟人家可能有点不一样。哎，你呀，你呀，你快点跟我讲。Oh my god！ 我管你说，我下面真的有写，我说因为他很追求完美。对，这是因为我们在录音的时候，我觉得那个已经唱得很好了，他就说林九，你还可以再唱更好。对，不就一样？真的是懒的，真的是懒，写的一点都没错。是真好了，追求完美了。但我很想听他自己选谁。对，我那个选我忘记了，我现在要最难搞，忘记了，应该是小赖。哇！我好像写小赖，我好搞到爆，哎，我好像写小赖，但是我有点忘记，我哪有熟悉，我忘了，忘了，但我不可能写我自己啦，但忘了我写谁。好，算了，好，待会想一想。好，第二个，第二个，啊，来来来 ，OK， 请问五间情侣谁各种猫最多？哦，这个我记得，这个标语都太明显是谁了。我觉得这真的这很明显。OK， 我们先讨论那个最低的好不好？很像，很像毛怪，奇葩，就他。为什么我很像毛怪？你毛很，哎，我没有啊。应该是说怪物都，对，他是在说一个卡通吧？怪兽电力公司，谁长得像那个啊？那谁长得像毛？不是你吧？是很多毛的人吗？他比较像，不是，他说毛，因为你很多毛，反正一定是你们两个。你毛，你看你手毛很长。没有，这个还好吧？可是人家通常不会。把围巾不是他想成很多毛，他腿很多毛，可是不会人家去想到变成毛怪，毛怪是我可能说很多毛怪，然后头毛已经这个很不 OK。我觉得啊，我自己觉得应该是零九，我也觉得是零九，因为人家一定会第一时间想胡渣。我们来看一下是谁啊？得得，你看，毛，所以毛怪是那个腿毛吗？是腿毛吗？我腿毛是就是这样嘛。哎，推哎，你们写那个可不可以清楚一点？对啊，就是正常啊。对了，正常数没有，可因为你是第四名。可这个题目很没第四名啊，就是最低的，最低的，最低的。会不会北京都是最低的？感觉什么意思啊？感觉毛很多，感觉毛很多。他的长相就是觉得落在，这不可能是零九，因为他本来就毛很多。对，我不用感觉。对，那就是我小赖跟罗俊硕的话，应该是罗俊硕。可是你看他第一名的标语，对对对，不对，标语，罗俊硕一定是第一名啊，对对对，第一名中感觉，感觉我觉得是秋风泽或小赖，哎，小赖，因为你们都长得比较算白白净净，对啊，第二名是眼睫毛上标语太明显是我，你眼睫毛上场前都要敲一下，我不会，秋风泽，那我应该是第三名，我不会敲眼睫毛啊，我也没什么毛，哎呦，脸看起来毛很多，不可能，这个是零九吧，这一定是我，脸看起来毛很多一定是我，来先翻这个，一定是我。对啊，感觉眼睫毛，我觉得眼睫毛那是秋风泽，欸，有可能是我，因为我有时候，可是我不是在碰我，就是你，你有刷睫毛，刷睫毛是不是？秋啦，但我真的，欸，你是有在刷睫毛，你有在刷睫毛，你有在刷睫毛，我看你是秋啊，想盖回去，化妆师，化妆没有没有没有，我偶尔会动一下，但是不是刷睫毛，只是动而已，动睫毛动什么？因为挖眼屎啊。什么啦？哦，那这个应该就小的感觉啦，感觉毛很多。好，来，命中带毛，一定是罗俊硕。罗俊硕，这题应该没有什么争议了，因为我记得我写大家就擦个毛，一定是。可是其实我是真的。其实我看不出来，可是其实我脸上毛超多。不是这个题目是要说谁身上毛比较多吗？还是应该不是吧？还是不是吧？每个人的理解力，每个人的理解理解不同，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好好 ，OK， 下一题，下一题。请问五间情啊，谁最能被取代？秋风泽曾经有零趴哎，好，当然哎，我不能骗谁。看一下，好，我们先看第三名好不好？要有前任，还有现任，这很明显，就是我啊，就不用聊，这是违禁啊，应该就是这两个嘛，对吧？不是，第二个，第二个应该第一名应该是小赖吧？可是我很白呢，可是皮肤小黑，哎，是两个皮肤，但还好，你的是皮肤太黑，我的评语是 sorry， 什么意思？ sorry 是 sorry， 这个评语很像好没礼貌，然后前面还问号两个，sorry。
什么意思？直接道歉呢？那我们就直接一二名应该搞错了吧？应该是调换过来的。你说我 sorry， 可是还没有人选。不是啊，不是啊，伟静干嘛去抢那个11%？我怎么了？没有那个11%就50-50啊。哎，但你的 P V 也是好的，你说因为你还有表演。没有，他只有个评论。你这太讲了吧？评论里面有好的表演，表演现在太明显了，太明显了，一定这个就是。Sorry， 小赖，他们已经准备要把你送走了。啊，我这边有小赖的评语啦，就是你有种其他人的没有，可有可无的感觉。嗯，哦呦，所有人都会选小赖，根本不用问。嗯，感觉会被排挤，小三是很容易被取代。哎，哇，这个很伤人。大家好好讲话。哎，你们讲成这样，他第二名还是第二名？好讲话，第二名的评语就这么狠的。第一名有评语吗？有，我很好奇。有一个评语，他是写说第五个人是不会被祝福的，蛮无聊。对，好狠呐，好狠呐，天哪！我上这个评语而已。嗯，对。哎，有点狠，有吓到哎。哎，那前面那个有吗？前几集的，所以没有。结果你的评语最多。对啊，我评语好像也蛮狠的。但是黄文清有评语吗？我跟你讲，今天就把这些匿名的全部都抓出来。我把这些，你们以为我们不记名吗？其实真的记名，大记名，记谱型的。小心一点哦，记不记？下一个问题是，请问五奸情中谁最有藕包？这个，先讲，4%是谁啊？这一题你有答别人吗？我应该是有打别人，你还敢打别人？我应该有一些理由了，但是我现在也忘了。我们先看一下理由哦。第一个人感觉，等一下，我觉得感觉这个人，感觉就是感觉，一定就是他跟前面的人写感觉那个应该也是同一个人。太懒了吧？为什么都是这样？太懒了，就把他们给写一写。你直接猜猜看吗？就是我了啦。对，没错。所以没有包。对啊，是。第四个，这个不是，然后是歌手，有自己这还有。我觉得是韦静。还乱讲，我觉得应该是。这没什么好看，这只是说7-8。我这都很明显啊，因为有，哎呦，这个啊，左脸还不是就违禁吗？他下面就说我可以全脸。前三名的那个趴数都很少。哎，对啊，那个人说他可以全脸，他觉得是谁可以讲？哇塞，应该是秋风。秋风者，什么东西？他说你写我，我写你什么？让我们帮你回想，左脸还不是就违禁吗？不是就违禁吗？哦，对，我记得，也没套出来。小公子，你竟然投我？他说他可以全脸。哎，他 MV 很难拍，他只能一个角度。哎，真的假的？真的。对，他 MV 很难拍，只能一个角度，所以对这个对应这个问题，是不是有一点合理？可是他有全景的脸是怎么拍的？哎，但最近前任有全脸了。没有，那个就是真的没办法，那个镜头就是要正脸才能。大家远一点。我都说，那我可以这样吗？这样一点好不好？好，那就是哎，那第二名就是他好像不太敢扮鬼脸，就是我啦，就是你啊，不太敢。最近你要不要？哎，我不要。鬼脸还好吧？鬼脸还好。鬼脸跟装可爱，你比较不喜欢？我都不要。选一个。我是看感觉做事，就是你硬要我这时候扮鬼，我就硬不要扮。可是我那你不要，冷不防的来扮一个鬼脸。不要扮啦，你好，那就不要。很难吃哦。好，那毋庸置疑啊，那对，就是我啦，46%。在座都投谁？投出秋风者，举手。我投秋风者。你在干嘛？你投谁？对，你投谁？真的不 real 哎。你要投歌手啊？你要投自己？我投自己啊。你要投自己？你还投自己？你还没参考价值？没有。你最有藕包？哎，想起来好像，你看，如果以节目上的表现的话，是吧？风泽是最哦，对，我比较嗨一点，对，最不是最 real， 是最敢表演、最投入、最投入的，对吧？哦，哎，好像也是，哎，看你要从某个什么样子的定义看。没有，我自己对欧巴的定义是，就是一样，他追求完美，就时时刻刻他很漂亮，就是懂你意思。他。要工作的时候，面对镜头的时候，他就要把自己弄得很好看。对对对，知道是真的。他不会因为觉得说，哦，现在是只要有手机要拍照的时候，他也要就是，哎，我可以看一下那个吗？对。我就说我们五个合照，然后我跟罗宇说应该就哦啊都可以了，我们就走了。可是他就说，哎，看一下看一下。对，我会 check 一下。他会 check 一下。他是我们五个人公认就是滤镜开最强。对。拍到最白那种。
这我没有要反驳了。还有什么其他的这哦？有一些理由，就是说哦，陈就是要保有聪明的一面，自己讲好习惯。对啊，风则是写超爱补妆，追求完美。难搞，很明显。难搞是什么？化妆师，等一下，超爱补妆。然后违禁的，不，因为违禁的包包真的好大，感觉包包里一定有藏什么东西是不能说的秘密。好像唯一没看过他扮丑过。等一下，这个人不认识黄伟晋吗？我都扮过好几次了，怎么可能没扮丑过？这个人是他，他觉得你的扮丑都不丑，不然现在扮一个。来。哇，这个怎么会吧？这个趴数要下降。对啊，我怎么可能不敢扮丑？可以啊，哎，鬼脸，我是歌手啊。哎，我们那换你了，我上升，没有我就第一名呢，无所谓。来，好，无所谓。OK， 第五题啦，请问五间情侣谁的时尚品味最差？品味最差，我想想看。这我不想要三四哎，他全部评语都是不好的。衣服多乱穿，这个我知道谁，应该就零九吧。这应该你吧？可是他说时尚品味最差，哎，时尚品味，所以是最低的。只要认识我是，可是还是有4%啦，就一直我觉得是陈我们最差的还是有，哎，不，最好的还是有4%，那是硬挤出来的。对，我猜是陈零九。决定吗？衣服都乱穿，我也猜陈零九，因为他都走一个随性路线了，随性啊 ，free 吊嘎什么的。好，该不会有一个惊喜的答案吧？不可能吧？那4%代表是我们史上最好的啊，罗俊硕，罗俊硕，谢谢，谢谢，没有吧？那是没有4%是最差的，4%就是最时尚，因为哪是啊？因为最少人选他，因为第一名是最差的，你承认这件事情？哎，怎么啊啊？不对啊。想说我很好像那个标语好像是偏上面一点的，抱歉不是你，什么意思？没有人觉得你时尚，小赖完蛋。哦，所以意思是他最时尚，也不一定是最时尚，他只是说时尚品味比较差，就是说他可能穿的一般般，可是不别人不会觉得说他品味很差这样的，并不代表就没有花心思在大衣，对，就是很随性穿就好了。好，第三名，哎呦，舞蹈太炫，不好，遮住他的时尚度。白色的吊嘎，真心觉得不搭。白色吊嘎，吊嘎一定是我。对啊，白色吊嘎，因为你每次都爱穿白色吊嘎。夏天的话，夏天就是穿吊嘎，太热了。零九也很，我还好。吊嘎舞蹈太炫，应该是你。应该是你吧？舞蹈太炫一定小赖啊。哎，有可能是我哎。有可能是我。他的风格代表很像是我哎。哎，有可能呢。舞蹈太炫，太炫可能是秋风泽哎。等一下。风格再好，我会生气。哎，等一下，等一下，大家冷静一点。现在也才7%，对，7%还好。不是，下一段是21%呢，我要争那个7%的位置。等一下，所以到底是61%比较不好，还是四比较不好？要讲几次？这个一定是陈零九，这一定是我啦。只是在比，谁是第二名就比较衰一点。那舞蹈太炫，那个白色的吊嘎，那就违禁了。违禁就先公布。好，对，没我来了，关键喽。舞蹈太炫，到底是这一位舞蹈老师还是？各位观众朋友，来点 music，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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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你有什么话说？对，哎，这比难搞还要神奇。什么叫他的风格我驾驭不了？是因为你们不会穿衣服。谁投的？季普金有投我吗？如果他投我。他投我的话，他那个 IG 整个要撤掉，我已经吃掉了，吃掉了，这样就是小赖哥零九了。来，我还公布一下，这边有一些评语哦，有时候真的会看不懂他的穿搭。谁？小赖。谁回的？来哦，知道谁回？我这边有名字，后面有写名字。谁？你给我钱，我就告诉你。啊，没有了，没有名字啊。郭彪吴老师的裤子和成套睡衣加三眼怪发带，我看不懂。Oh my god！ 秋风怎么？你写的太……不是我写的，这不是我写的，这真的不是我写的，我写的在这里，这是我私人的，爱看我直播的哦。就是你单身的台姐，你在笑哎你。等一下，我那时写什么？因为我找小赖进这个团的，其实忘记我讲是什么意思。这个这挺有关系。
为什么？我要想想看。我也不知道。你是不是写错题？我直接不讲，因为我不懂。请问吴建勤的写错题？我直接不讲。你是不是填到上一格？你以为这个是这个的？因为是我找小赖进这个团的，应该是，应该是啊。为什么？哦，我知道，我的意思，你写错了，因为。因为是我找小赖进这个团的，那个是上一题的，应该是这样子。他看的时候看反，一定是。没有，我记得我想了一个很歪理，但我想不出来。错了。好，09啊，09大家有说了，私服搭配睡起来的头发，记忆什么？游心。游心，他就是个宅男啊。对啊。对，然后看过所有人私下09。只有09会让人匪夷所思，应该是小赖匪夷所思。没有没有，我是说他平常太邋遢，我是为这个。我平常就是随便穿，就是拿一件 T 恤套，对，随便拿一件拖鞋，拖鞋。好，那我们再看下一题哦。哎，那个，请问五间情里面谁会先结婚？我已婚，这还要猜吗？这个不是，哎，这个名字不都写？我比较好奇第三滴跟第四那个滴滴，我的滴滴也不用看了，只被滴滴翻出来是别的名字才恐怖，才恐怖。第一个翻出来是罗俊硕，罗俊硕，我，陈零九 ，OK， 这没什么好想的。好，那我们先讨论哪一个？已婚是什么意思？已婚是秋风者啦。已婚应该是我，已婚应该是秋风，有可能会闪婚是谁？不是啊，两个都一样，有可能会闪婚，只是认为谁比较有可能而已，这样子。我已婚的一定是我已婚，那你先把自己写的啦。我已婚是不是你？哦，应该是我自己写的，一定是我自己，有可能会闪。我已婚，你觉得你比较可能会闪婚，还是我可能比较？其实那个趴数差很少，但我觉得是你可能比较会闪婚，真的应该是第三，应该是小赖。对，我觉得我不太可能会闪婚的。我也不太可能会闪，大家看，但是大家觉得看不太会闪。好，那公布一下，来公布一下，这个吗？好，对，第三名，小赖，要认我，有可能会闪婚哦。我不会啊，可以，不会哦，恭喜。那就是顺水哦，违禁。对啊，好，这些理由就有一个蛮特别的，我想特别问一下，违禁这边居然有人写说感情稳定。你感情稳定哦，你们填错名字了吧？感情稳定，他说谁写的？经纪人写的，经纪人写的，经纪人写的。Oh my， 没有没有 ，Oh my God， 马的主管，等一下，是经纪人写的吗？感情要稳定啊，金大金钱宝啊，我们经纪人的头摇成这样了，别，他等下可能会已经摇成打的，不要再害他。头版，已经要公开是不是？没有，那个人填错了啦。应该填错，也没有公开，还说没有，开玩笑。完了完了完了，效果越描越黑，不要聊了。版，好，下一题。好精彩。如果今天要去无人岛，会带无间情哪位成员去？啊，我们先聊谁，就是这个人，就是不会有人带的意思吗？哦，没有，对啊，最没人带的，对啊，最，可是这个标语什么真男人，然后不带他，对啊，没有，不是真男人，是这个是只有选他的这个人，选他的人这个人，然后其中一个，其中一个，可只有他觉得他是什么都会真男人的意思啊，谁啊？所以他是奇葩那个人的回应，对，奇葩那个人，楼吧。这个真男人呢？楼或所以没有人要带我去吗？真九，反正第四名就是没有人要带他去的意思。对对对，那我们要先看这个吗？那就是你喽，真男人。我不是那个真男人。那我们先看二三是不是比较好？三就很明显吧。三是谁 ？CP CP 是什么意思？什么谁？你们两个啊？啊，一个搭一个吗？他只有一个名字啊。对啊，可是只有四名哎，这应该也是秋风哲写。不是，你想想看，有四个，这个就是两个人的意思在里面。双飞燕呐，双飞燕，那已经是吓死。双飞燕，他们两个互写。CP 到底是啊？哦，我的哦哦，这个好像是我写的，对，他是我 CP， 对，我就知道，这我写的，这我写的，所以有哎，所以可能第四名一个有两个，因为第四名那条很长啦。啊，那就他们两个，那边有两个人，感觉那就是零九楼军。啊，我先讲一下，我这边有人是写说最知道该怎么办，最知道该怎么办，
然后很聪明，可以带我们活下去。我跟你们讲，我真的有在看那些什么 Discovery 荒岛求生，荒岛求生、哦的的，我就想说，我哪一天我也有在看漂流到那边去的话，要该怎么办？那种生活的技巧，哦、我都会。所以你们也是在准备，比如说你出门就随意穿搭，就有点感觉要到无人岛的感觉，要随意，就是走走，已经在铺梗了，对，走个流浪感觉，对。所以其实带他是最好的，感觉可以做个特别计划。先不用，明天就把你丢到荒岛，实景秀一个。好，那我们先看第二名好不好？就是第二名的话，陪吃陪玩陪睡，这个有点是小赖，陪睡应该是你吧？陪睡就小赖吧？对啦，这边平常都还不知道，可以陪吃陪玩都还不知道，可是但是可以说陪睡一定是不是我们四个人写的这个答案？我们不可能说小赖陪睡，对，没错。床伴哎，啊，所以这是你的床伴写的。Oh my god！ 你有29%跟八大的人是你的床伴。对啊，你也睡太多人了吧？可能是哄你吧。被猜出来。狐狸，你是投我对不对？他说被猜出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名，应该是小赖了啊。对啊。好，我这边的理由是感觉技能很多哦，技能、什么样的技能呢？没错，还有一个是他是一个有趣的人，也会是好闺蜜。哎。不是，现在是要去无人岛求生，你要带一个有趣的人干嘛？没有啊，我跟你讲，下面给你听这样子。不是，你是想要我干嘛？等一下，今天如果大家都不会求生，至少快乐的死去，被老喂啊！被老喂啊！还笑你没有食物吃，没有水喝，你还给哎，总不能说老虎老虎，总比这种他们还怎然后很开心被咬，这样没有他们选你单纯疯子，他们选你单纯是就没东西吃的时候吃你比较不会心疼，我会先吃他们。你们高级会被小赖吃啊？我觉得，我们看一下啊，那个那就先看哪一个？第一名很明显，第一名很明显啊，伟静，这一定是伟静，伟静吗？你是动森啊？哦，对对对对对，这种游戏的怎么可以把它跟现实混为一谈？对嘛？真的差，明天就把它丢到荒岛啊！真的差非常多。这边我看一下这个投给伟静的留言哦，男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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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小梦，谢谢小梦，还天哪，乱讲，因为他长得。赏心悦目，我就算20也可以看帅哥哦。颜值，哎，这个投票也太不公平了吧！小梦，因为他是我的忠实粉丝，我需要有人懂我的幽默。谁？我不知道。忠实粉丝思雅吗？思雅，思雅，谢谢。思雅吗？是思雅吗？对，忠实粉丝给我看。然后带粉丝去干嘛？轰轰岛被他整理得很好，无人岛一定也没问题，反正都是一些跟真的生存技能没有关系。对啊，只是没什么。这些人不会填问卷，差非常远，差很远的。我们要反问谁最不会填问卷？哎，所以这样子没有人要带我。没啊，还没公布。还有这个，还有这个，还有，所以还有谁？我跟你跟娄俊硕，娄俊硕啦。哇哇，好意外！等一下，我也很意外。谁的判断力这么差？我哪里什么都会。没有没有，是奇葩，那个只是唯一的理由。没有，那个奇葩可能是在讲娄俊硕，然后你完全没评语。最给给风格的游戏，还是因为他们是一个三一个四加起来奇葩。好，风格的理由是啊，因为半夜无聊的时候可以弹吉他。唱歌给我听，感觉很好用。哦，感觉很好用嘞。就晚上寂寞无人岛，就是可以唱歌给他了。娄俊硕的评语是生存技能高。谁？生存？你说他的吗？嗯，生存技能。哇，他最近很喜欢玩那个生存游戏。对对对，有什么屁用啊？你跟老虎玩啊？打老虎打狮子啊？还有一个需要一个会逗我开心的人。有人喜欢你，凡写的啦，这凡凡写的啦，别抢票那些。凡凡有填问卷吗？没有吧，都有，那就是他。好，哎，那你们自己填谁？我先填你啊，我填你 CP 啊。知道了，你知道我填谁吗？填谁？我没填，我说带他们几个人感觉都没什么用。拼啦！怎么可以没填？没填怎么可能提交那个问卷？团退退啊！那你们带谁有没有什么理由？没填不可能。我还记得，我还记得我填谁？我不知道我填他还填他，忘记了。那我应该是填陈林。我填你，我好像填娄俊硕。我不知道填伟庆还是填娄俊硕。为什么？娄俊硕。伟静为什么要填小赖？我填他就像你刚刚讲的，就是可能会比较欢乐啦，因为可能要死，真的很困难，要死的心情就会不好。那我应该是填他，就是那你填他的原因是什么？就是我想要开心的死去。那我知道为什么我跟零九互填了，
因为会有比较高的几率活着回去。哦，你那时候填轮锁？我因为我觉得就是，可能他会爬树啊或什么，就是摘椰子的。我跟你讲，不要因为肤色让人误会他会爬树。尊重，我很会爬树。Hello， 尊重，我很会，我弹跳力很高。你很会爬树。因为爬树会了，确定？我是拿阶梯啊，哪里有阶梯啊？不是，你怎么知道他会爬树？他看起来，你感觉他从森林里面常常混在里面？没有，因为我感觉就是要钻木取火的时候，他会比较可会。哦，对对对，上次我。哦之类的，怎么了？他运动量很大，我也不知道我在干嘛，真的表现一下，表现一下。我说你是选我对不对？我选你 CP 啊，那还有什么？你是吃醋哦，哦，不要吃醋。没有，我想要大家都聊了吧，对不对？你是吃醋，我是 CP 啊，没有了。你们没了没了，你是吃醋，不会啦。他想不到梗了啦，哎呦，空白的，好像一个空白，一个空白啦。现在急需100万，请问吴建勤要谁建议？好了好了好了，没事吧？相带救人岛。其实我老是有人岛，我没有去啊。你们两个认死吧！没有人岛，没有人会救你们，活不了的。等一下我们出一个外景，看谁最会爬树。我们来一个单人，来一个无人岛，让一个晚上，你们去看他爬树。好。我撤牌，到底为什么要爬树啊？爬树兵，好，好，OK， 哇，100万，各位观众朋友，你会谁？你觉得吴建勤谁会借你？哇，这个有点敏感啊，这个问题啊，真的可能第一点很明显，第一点明显，直接秋风泽啦，风泽。哦，那我们就直接先撕了哈，这个大家应该猜得到答案，所以没有什么惊喜。老板钱最多，风泽譬如是秋王子，感觉比较有钱啊，还有老板应该有囤一些钱啊。好，这边一个答案，老板很大方，而且签约了我也跑不掉，这个一定就猜错，猜错，这个想跑是不是？真的可以借100万，你他觉得没有看什么，他觉得没有写秋风，看什么事情真的。但你的话当然就随便200万，可以可以，不用理由 ，no reason。OK， 来，好，那我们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哦，就是这个很尴尬，这个最就是最。你知道感觉比较有恻隐之心，什么叫恻隐之心？就是我忘记这个成语。恻隐之心就是可怜，就是会同理心这样子，说你好可怜，好来借你一下。哦，哇，好像感觉就是我哎。那个岛主那个可以先撕，那一定是我啊。对啊，岛主啊。对，一个动物把虚拟世界把它放成现实是什么意思啊？这一定也是小梦想。对啊，这个就无缘。我岛主也是有100多万呐。而且我们是同一个银行。板板啦，他啦，板板是吧？马贤，你们共用账户是不是？没有啊，是零九，呼呼啊，呼呼写的，这好像是我写的。哎呀，哎呀，你可不可以认真填问卷？你不要再写梗了。是啊，你认真填的啦。不是填都一样，干嘛？怎么借什么100万？自己拿就不行了。好歹答应共用的啊，撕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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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这样，那这是小赖跟龙小毛 PK 是不是？对对，这两个，我直觉，我觉得我是第十名哎，第十名，十跑后面了，跑后面，因为我比较不会随便借钱哦。来，我们也公布一下，因为曾经被骗了，其实我也不太会，所以你要公布哪一个？先公布，其实一个最你们觉得是谁？公布的话就知道下一个了，就公布这个就好了，就公布这个，自信比较像他，对啊，那我们公布一个直觉，一个直觉哦，然后我来讲一下这个大家的理由，好。对啊，罗俊说，罗俊说，选伟俊的时候，就算伟俊不借我，我也想看他能拿出多少钱啊？干嘛？看不起你的测试我，才子真的不会拿出来不借。他也不太会借钱，我不太借钱，应该赚蛮多的，现在有这个存款可以借。那还好，经纪人，这是盈余姐写的，没不要，要盈余姐。然后写我是其他人有100万可以借吗？哦，他很看不起你们，天啊，这是谁啊？没礼貌，要公开他的名字，之后要公开一下吗？好，楼俊说，就算我已经不借我，不，看错了，感觉比较好说话。他好像比其他人还要忙，感觉赚比较多。哦，赚，我赚的多是一回事啊，借钱是另外一回事。哦，有道理，有道理，算给自己花啊。那小赖，我们要好好聊一下，感觉他比较
有恻隐之恻隐之心哦。我的评语是很好的，然后就最后一步。我觉得你跟他玩狼人杀有关系，每次你说小赖玩就是哇身心多疑的人，如果今天要借钱的话，一定会想很多，就是说到底这个人可不可以借。没有朋友，朋友我真的超大方。没有他是真的，他是真的会借，可是他被骗过，所以现在可能比较不朋友。我现在把朋友范围说超小，就是最好的那一群跟你借，你一定会，对不对？因为我现在就比如说。我身边还有一些朋友，现在比较可怜一点点，然后但就我认他十几年，然后我直接房租我都帮他付掉，哇！但可以慢慢还，可以慢慢还，就是我不会催他任何。真的假的？哇！最近那头皮要死，那你还我最近要买房子、啊。但是如果那我觉得比较边边的朋友，我死都不会借。哦，真的。就我那个落差很大。其实我也是，就是要是你会借吗？我会借钱，他会借钱，他会借钱。哎、欸，可是我其实像我很好的，我都比较不太会借，因为我觉得借钱真的是很伤感情。没有，你要借我就不会让我打算还我。你要看是什么事情，什么事情很重要。对，我会看严重性，什么事情很重要。对，例如说他可能要去赌博，赌、博那不行。等一下，哪有人要去赌博？哎、欸，我要去赌博，就是已经输光了。买房子差500万，那个不关我们的事啊。对，买房子就借啊，跟你借啊。不行啊，这个要自己赚。对啊，就跟银行借就好了。对啊，对啊。那你们没有利息啊？不行，那这样这个朋友就不对。嗯，对、啊。如果今天是什么家里急事急用钱，对这种才要。我就会。啊，你不够的时候你就不会要求，你就存起来再买嘛。真的。就是如果真的很紧急的话，就是帮忙。那没有，因为我觉得借钱这种东西，就是借出去之后，你就要当没有给这笔钱。哦，对对。不然你永远你一直去要也是伤感情，有点压力啊。那、我会要哎、我也会要、因为你 要，可是你会很烦，因为是你借他钱，可是你却要去跟他要，你不就很奇怪吗？就要完不还，我就是公开这个人的名字啊。你会借吗？你会随便借吗？可是你这样，你会借给这个人，代表说你是跟他关系蛮好。对啊，那你搞到后面你要公开他名字，就是这个朋友就是掰。对啊，这样你会随便借吗？如果是我。我是看状况啊，但是如果很熟的朋友的话，我就是信任他的话，我当然会借。多少钱都借啊？也没有吧，没有到多少钱都借吧，只是要看他要做的事情，然后看他钱合不合理。我觉得是看这样子，对吧？哎，那我有一题，因为我不借，是因为我以前有借过一个朋友，然后他还没还我，就是那种几百块，以前高中时期几百块，然后就是高中时期借几百块，然后因为他要再跟我借第二次的时候，可是他第一笔还没还。然后我就跟他开个玩笑说啊，那你会还吗？他先跟你借100块，没有还，然后又再跟你借200块。对对对，我就说哎，那你会还吗？他生气，他马上还，可是用丢了给我。哎，这样蛮……我直接不爽，谁来跟我借钱？我再也不借了。哎、欸，这样其实真的蛮不 OK 的，对啊，很不 OK。就是他需要你的帮忙的吗？借你钱，能不能用丢了还我嘞？哎、欸，难怪你上次有一个节目说你那个国中朋友全部都伤光了，都撕破脸了，就是不是他，不是他们啦，不是他刚说高中，高中，高中啊，那现在要借钱要小心。现在上礼拜有一个打来跟我借钱，可是因为真的太不熟了。就是那种高中同学，然后已经出社会之后就不熟了，我还敢借、啊？我就说，因为真的在借钱的人，其实就是走路，没办法，就是想办法。所以你到高中到现在都没换电话，没换电话，对啊。所以因为太不熟，我就直接说我不借朋友钱啊，不好意思。我也是，我之前也接到一些高中同学来借钱啊，而且最近啊、你跟我说就是有一个，好、嗯，那稍微稍微。最近有一个朋友来跟我借钱，哎，最近，然后他先打来，然后要跟我借，然后我就不借他，因为真的不熟，就是好几年的，然后可是他突然跟我说，我想要打电话跟你说声抱歉，嗯，然后我想说什么事情，因为我后来知道他在我高中的时候，他偷过我的钱包啊，对，然后是我隔了好几年才知道的，我想他要跟我道歉，我想好，那他如果跟我道歉，我就要借他那个钱，啊，结果他就，因为他就是想要道歉嘛，就他就说。因为他就说他的道歉，只是要说因为这么晚打扰你了，要跟你借钱道歉。你说林总对不起，什么、啊？所以他小，所以他小时候偷了你的钱包，然后长大再跟你借钱。跟你借钱，對對對對，那你后来有借？你小时候有原谅他哦？不是，我小时候不知道，然后是等到我毕业之后，然后有一个同学跟我讲说，哦，其实那时候你的钱包是这个人偷的。啊、哇塞！大家借钱要小心，对 对，借钱这一题真的要小心，借钱伤感情的。好，最后两题了，各位观众朋友们，如果现在在路上看到一个流浪汉，你觉得会是吴建清的谁？哇，这个我们应该从哪一个开始看哦？我们第一名吧。第一名的话，没妆法师，妆法师已经是了。这个我们大家都知道哈。应该是零九吧？胡渣啊，胡渣就是应该因为外形的外形啊，陈零九哈。那想当最帅气的流浪汉，萧邦泽哦，应该是。
想当最想当最帅气的流浪汉还是娄俊硕？谁会写这样的？谢祥对也很奇怪、啊，是不是你自己写的梗？你想一下，哎，等一下，等一下，先想一下。想当帅气的流浪汉，我觉得是娄俊硕。为什么？啊，因为比较那种 rapper 老手精神。对 ，rapper 就是对，帅啊，还是他觉得我肤色黑黑脏脏的？有可能。哎，应该是，应该是娄俊硕。应该是我猜娄俊硕。娄俊硕，我们来看是不是的公墓哦，真的，真的。那其实吊嘎跟这个应该就是违禁了了，吊嘎胡渣，我这题偏无聊一点。对了，这题还好。这被欺负就很明显就，对啊，小赖，小赖啊。哎，但被欺负但还是最少人。什么意思？叫假扮流浪汉又来吓人？就是秋风泽啊，因为他平常最爱乱搞，最爱乱吓人。对，整人的。这题好像还好，还好。大家有什么补充的吗？大家记得你们说谁吗？我这头零九，我写我自己啊，我也头零九，好像大部分真的会去流浪，真的会去流浪，浪人。好，下一题，最后一题了，在午间情的休息室里面呢，突然发现一个情趣小物，请问主人会是谁的？哎，这一题高达82%哦，哇，好多哦。其实我们在盯着吴建奇那个房间，小赖那个抽屉有看到一些不应该。屁啦！真的啦！会耶！真的啦，没事。那个是饭店都会有的。剪掉啊！他剪掉了。剪掉了吧？没有。人太少了，太玩笑了。我就是时常的按摩棒买包。我们看中间的好不好？先看中间的，年轻人可能会比较。他已经讲我吧，娄俊硕。哎，但你知道这是谁投的吗？这是你，范范。屁呀！也有可能是小赖，因为小赖其实也是，我一定是第一名。小赖一定是第一名。对，你们两个是，我连着我。等一下，只有三个，所以会有连续的。对，会有两个。我有比较好奇4%那是谁？那这个先应该是娄俊硕，娄俊硕吧？哦，人不可貌相。哎，搞不好是我哎。娄俊硕的评语是，毕竟刚交往，什么意思？需要一点情趣是可以的。他一定不了解。对呀、啊，都在一起多久了？没、啊欸、有看新闻的人，对呀、啊，说很边缘的人，这到底是谁回的？跟我也太不熟了吧？他以为是看到。那我们就先看，一定是他第一名了啊！这大家都知道，有可能是谁小赖啊？对啊，對啊我们在用、啊，那你要不要推荐一下哪一些？我们一人分析他的哪一种？推荐大家一些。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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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而且还很好听哦，我知道你写的是这首，不是我写的，但应该是我已经写，是不是？你写这个啊？我们在写歌，是才子写的，对不对？哦，应该是才子写的。写歌的时候，我们写OK 的时候，你不跟乱写。冰店的时候，那是哦，你说这是讲我的评语？什么硬一整天的评语？哎，我写色情歌词超快，他真的很厉害，真的超快，写超快。因为当时我们在写那个歌的时候，然后就那，因为才子他们写比较文青挂，我想超久。然后好了，开个玩笑好了，我马上写一整句色情歌词，一整段的，然后很逗押韵哦。对啊，对啊。然后其实还有人说他最需要，那这还需要理由吗？所以大家公认的，其实大部分就是都说我看你认定那么强，情趣王啦，情趣王真的吗？对，欢迎情趣用品超业配，可以，一定可以的，可以好。人不可貌相，哇，这个我们好奇这一题。等下这题有你们三个还没上榜，嗯，对，我们三个其实人不可貌相，我觉得零九先撇开，因为零九感觉是会用。没有，因为零九看起来比较狂野一点点，所以应该不是人不可貌相。笑死，剩你们两个，没有，一定是秋风者。人不可貌相，人不可貌相，秋风者呼呼血。他告诉大家，没有他怎么样？因为他长得是会用的，所以你怎么不知道公仔？长相看起来就会用。我有些都打开，他会懂的。公仔懂了。我觉得老实说，应该是我跟维京 PK 了，一定是我跟。像他人不可貌相，我觉得是秋风泽，我也觉得是秋。有可能是我，因为他平常比较疯，你感觉好像。因为你看我拿出情绪，好像比较为正常。我感觉蛮合理的，合理什么？外面，但风泽拿就会比较哇哦。
你要用这个？可是我是看到感觉就因为我是看到这个题目才发现哦，这世界上有情趣用品，所以怎么可以呀？不明白，情趣小物是什么？不知道啊，骗人。What is that? I don't know。一定是小疯子，那应该是我了，该不会是大神镜吧？我们来公布答案了，三、二、一，啊！怎么可以？我是说对，说对什么？我是不是说对？呼呼写的。怎么可能？等一下，这谁写的？陈明九四拍。伯良哥，经纪人写的。没有了。伯良哥有发现他包包有带是不是？有啊，也是他自己。伯良哥怎么都记得啦？他有一次脖子很酸，拿筋膜枪。筋膜枪，那个筋膜枪。等一下，你有吗？讲一下为什么？有些人说感觉他很缺，很谁很缺？缺什么？这还是小赖啦，缺哦，小赖那么多，小赖很缺啦，有七十六个，哪里看出我很缺啊？哦，小赖这个是小赖，我念错了，你的没有哎，你的没有，你没有说哎，那所以你们两个是没有人投吗？对，没有人投，就是没有人投，零趴，怎么可能？大家都有眼光哎，所以等可是很多人投你都没有写，这件事情有点悬疑。这是真的有可能像罗俊说，应该就是伯良哥投，但不敢写理由。对啊，嗯，应该是这样子。不，都伯良哥帮他定的。伯良哥先寄到伯良哥家，再去拿。没有，现在 Seven 直接寄都不会有那个，就包装的很好，所以都没有关系。哎，是真的。对，不知道。然后可能他会直接，他会直接写在外面是内容物用。现在不会了，现在外面都会包一个漂亮的东西。现在不会，很常买是。好，果然是。大家觉得这次的午间情特别计划如何呢？如果喜欢的话，记得就是按赞、订阅、分享。我们可能之后呢会出不同的单元，然后给。让大家热烈的欢迎在底下留言，想要看到我们五阶级有什么样子的之后的一些发展，对不对？没错。然后因为我们最近订的五千也播完了，我们接下来的那首单曲 All Day， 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玩狼人杀有风险，精神饮血有褒有贬，游戏前影响看师傅明九九五，感谢三千情， yeah! 我们下次见喽，拜拜。娱乐百分百就在你身边，要记得订阅并开启铃铛，还要加粉专和 follow IG， 你一秒接收娱百最新消息。哦，感谢支持。